欢迎来到孝伟谈局室，我是阿 J， 我们今天还是欢迎我们的主讲人施孝伟先生。谢谢各位观众朋友持续关注我们的孝伟谈局室，你是孝伟人孝伟，而且、各位啊，一定要继续为我们订阅、按赞、分享、开小铃铛。好，谢谢大家哈、我也谢谢孝伟哥啦哈，因为我们一直的努力了，就是为了大家服务哈、那孝伟哥，上次我们提到这个康定集上面的四只小牙签呐、就没有想到这个是孝伟哥略带一提哦，反应很激烈啦。我说这个四只小牙签已经放了二十几年了，到现在还不能解决啦。那孝伟哥，这个四只小牙签的问题到底是怎么回事？为什么这个海舰二一直没有办法上舰？好，当然这个部分来说，你可能要从整个康定级的这个购入跟成军啊、这个故事要开始，这个源远流长、长长的历史之河中去啊、追溯它的原因啊、那当然，一开始我们在买康定级的时候，法国它其实最早统一出售我们的是大概2000吨级的一个巡防舰。是2000吨级的这个巡防舰是什么级呢？那个出来是什么东西呢？啊、就是当初我们决定舍卫山。对、然后去救那个法国的时候啊，那当然第一很大一个原因是这个1989年6月4号这个事情嘛，是啊，让我们在对法国这个武器采购上来讲一下开了一个大门哈、那再加上那个时代哈、就是民国80年左右哈、当时原本我们本来要跟韩国买蔚山级巡防舰，蔚山级巡防舰说真的啊，那个船还蛮有意思的，我所谓的有意思就是说是它其实是韩国它在做近岸防护的时候啊一个产品，那也就是说它的这个产品呢基本上就是一个小小的船体，然后上面呢装一个或两门的76炮，然后再加上个鱼叉反舰飞弹，因为相对来说应对当时北韩这个其实数量多但很弱的空军，所以蔚山级舰呢它本身防空的这个项目它并不强，但是呢它在针对啊水面的这个打击的这个部分来说又有炮，对不对？你看76炮2门欸，对，76炮2门打去咚咚咚咚咚咚，一门炮1分钟我印象没错可以打好像88的样子吧，对，也就是其实76炮的射速是很快的，那在这个情况下2门76炮这个打下去这个火力基本上来说是效果是很好的，然后再加上一些轻的这个火炮，因为其实我们的海军来说长期哈，因为一直受过去这个国共海战的这个经验的影响，所以你会发现我们的成功级舰哈，田丹以外田丹以才没有，就是说他一定在那个就是中间装小艇那个位置上装两门40炮，为什么？对，为什么要装这个东西啊？其实这些将军们或这些军那个指挥官们啊，他们对武器的或者说载台的看法，毫无悬念的，世界各国都一样，会受到他上一次战争经验的影响，这个是绝对的。好，没有国外的朋友跟我们讨论到这件事情的时候，都跟我们讲说，哇，你们台湾的船好有远见，20年前就会设计要打海盗。太好笑了，对，其实完全是一个美丽的意外跟误会，你知道吗？就是说，因为我们过去哈，面对大陆的这个海军，基本上是飞潜快，快是什么？鱼雷快艇，然后或者飞弹快艇，或者这一类的小型的快艇，那对付他那种万船哈，如那种就是那种刺猬般这样涌上来的时候，你这种大的这种舰炮、5寸炮什么来不及，反正你要这种小的40炮，为什么？所以就是说，你看我们那个国共海战的时候，对不对？有时候我们那种老的 LST 可以发挥很大的效果。为什么呢？前后好4门还多少门的这个 Bofors 40炮，而且还双联窗的，咚咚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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咚这样打，对不对？那才能够挡住这些啊这个快艇跟鱼雷快艇啊之类的这种攻势。好，所以我们过去那个之后呢，我们知道我们在海军上来讲，我们也跟大家讲到5进嘛，5进1、5进2、5进3。所以那当时呢，海军面临到最大的问题是我们的2级舰要太弱，就三字级。三字级是什么呢？就是过去的包括像美军的那种护卫驱逐舰第一，对，老的那种第一，就是前后各一门5寸炮的，或者是啊，他们叫快速人员运输舰，它其实也是第一的这个船体，但它旁边的这个舷边的上层结构加大可以运兵啊。然后呢，它变成只有前面一门单管的5寸炮。然后这种船呢，要大量除役，像我们就知道什么像太原啦、然后什么这种三字级的这种巡防舰要退役，就是洋山、江关、中美联合。最早本来康定级的原始构想是要买三字级的这个船，好，那后来那个三字级的船就由蔚山舰哈、来填补，但结果呢？蔚山这个船后来被整个推翻了，因为第一，当时韩国哈要卖给我们的时候，因为那个当时我们中华民国跟韩国的邦交，第一已经是风雨飘摇了嘛，所以当时这笔邦那个军购案有一点就是要向韩国有巩固邦交的味道，但后来发现还是效果可能没什么效果，但是在那个时候蔚山级舰大概就已经由国内整个这个情绪上来讲已经有还蛮强的这个反对向韩国购买，再加上当时的这个好那个郝柏村先生去一趟欧洲之后回来，赫然发现
现哦，我们可能可以跟这个法国买。那但是我刚刚讲了，要买的其实就是针对三四级的船，法国准备供应2000吨级的巡防舰。那2000吨级的巡防舰出来就是佛罗赫级。对啊，佛罗赫级是什么呢？佛罗赫级啊，我跟你讲，前面舰首有一门法国造的这个100公里的这个舰炮，对啊，然后接下来上面放个2枚飞鱼飞弹，然后后面呢就一个很大的直升机甲板，对，然后后面在尾巴，我记得好像有那种类似像点防空的这个防空飞弹，有后面都有插，都有插那个，我记得像海麻雀类似那样的这个类似那样的，现在是放海公养，就是那个点防月飞弹，对，所以你知道吗？发生在佛罗赫上号那佛罗赫级巡防舰上，还有一个非常好笑的一个故事，你知道吗？就是法国因为他造这些佛罗赫级巡防舰，就摆在他的海外殖民地。干嘛呢？在海外殖民地附近去做这个海外殖民地防卫的，所以这个船呢、啊，有的时候啊会跑到波斯湾或者是阿拉伯海去进行这些护航的这个任务，还发生过你知道海盗对不对？误以为佛罗赫级的船对不对是这个商船，然后就。真的，我跟你讲，真的，而且你不要笑，不骗你哦。当那个时候要抢劫，对，当那个对要去抢劫，当那个法国军舰的舰长发现后面有船在追的时候，对不对？他就知道，因为那个 pattern 啊，就跟海盗那个 pattern 就一模一样，所以他就下令船啊朝向夕阳。哦，船朝向夕阳开，那你知道大逆光的情况下，海盗也搞不清楚这前面这个到底是什么玩意儿，然后这个就赶快开着他们的小艇追到佛罗赫级的巡防舰之后，对不对？然后开始登船上去以后，就发现法国那个船上那个特战部队拿着这个步枪对着他们，然后上去就知道那个乖乖束手就擒，你知道吗？对，当时要卖2000吨级的巡防舰，就是这种佛罗赫级的这种大小巡防舰，但是后来佛罗赫就太小啦，然后后来法国人呢，那当然不知道也是不是因为就是啊，反正就有很多日后大家都知道的问题嘛。啊，其实某种程度来讲，我也必须要说，这些从中穿梭的这些军火商，这个地方我不讲国防系统承包商，它就是军火商。军火商对啊，就像汪传甫先生这类的，其实你要说他其实最后这个 broker， 他其实最后，我个人觉得其实对增进国防来说，他还是有实质帮助的啦。嗯，只是说他后面的 commission 拿得太高了，远超过美国国防部所同意的规模啊。也就是说，大家会有一个观念，你以为军购没有佣金吗？军购也有，只是美国它立法限制了这个佣金的这个额度，不代表没有，我印象中是5%，上限是5%，对，开发票一样，对，那当然还要再查证一下，但是是有的，是真的有的，不像这种汪先生他们当初在从中穿梭这个价格可能远超过这个范围了，但是我觉得他最后还是对建军是有帮助，为什么？因为他让我们获得了这个康定级，也就是当时法国在做这个拉法叶级的这个巡防舰，在当时来讲，法国拉法叶级巡防舰在欧洲的这种设计的逆中巡防舰里面，它可以说是相当先进的，因为可以看到它这个外形，其实到进来我们这个台湾，你可以。所以真的我完全都认为啊，就是说你不管把就是我们的成功级巡防舰，就是派里级巡防舰跟康定级巡防舰啊，就是我们买的那个法国拉法叶，还有跟我们比较老的诺克斯啊，目前这三种这个主战舰艇摆在一起，然后如果说甚至你还好，你要再加上基隆级，也就是基德级舰的话，它的外形无疑的都是最现代化或最具未来感，对不对？你可以看到它的上层结构啊，等等，都是有这种就是那个降低红外线蕈击的这样一个角度，然后整个船的武器啊，基本上来说，几乎可以说类似像半满式。你干脆就说它是最漂亮的船。哎，其实我不认为它最漂亮的船，真的吗？我个人最喜欢的这个美军舰艇是提康德洛加级啊，真的。你可能想不到吧？对，我个人觉得，你知道，而且你看到大概提康德洛加，这样的效果跟你有点变态。提康德洛加级啊，特别是你如果说在海上的时候，你在航空母舰舰岛上看到大概距离10000码的距离。有一艘船在那边，一定是提康德洛加。然后那时候他整个船就是那样，那个距离你看到那个船，你就会觉得那个船漂亮呆了。我不骗你，因为它的上层结构比较大，特别就是它的首尾为了装那个战斗系统，对对对，它有加大。好，那但是这个船进到我们国内以后啊，我们刚刚讲它那时候买进来就船壳嘛，对，买进来船壳。然后对我们来说，我们当时能够装的部分来说呢，我们就有5进1。5进3可以考虑。那当然5进3的话，你当时美国也受限于他当时卖给你这个装备的数量，因为他都是卖那个标准防空飞弹嘛，然后还有发射箱，然后我还记得那个5进3来讲是前4后6后六。对，而且那时候康定一进来的时候，其实5进3还服役了很长一段时间。那很新呢，那个时候是服役。对，5进3其实差不多刚弄完没多久。对。然后，所以在这个情况下，那你说你康定级它等于进来，其实基本上来说就把前面太除的这个5进1的战斗系统就拔下来装到上面去。所以就是说，康定级的战斗系统，因为当时
我们不是不愿意买法国的这个武器，是因为法国的武器系统相对来说不便宜，太贵了。那时候是 Astra 嘛，对不对 ？Astra 就紫苑飞弹嘛，对。所以那再加上康定级进来的时候，大概是民国1985、1986年，也就1995、1996、1997年那个时候要进来。那个时候进来的时候，差不多其实以我们来讲哈，我们当时面对这个解放军空中的威胁，相对来说是我们当时后面所获得的这个新进购的装备，包括像幻象啦、F-16 啊，跟 FCK-1 进口战机服役，其实。大家千万不要忘，2005年以前，中华民国空军的这个实力啊，新一代机的实力基本上是超越对岸甚多的。是啊，我们这个不那个偏秤是在2005年之后开始嘟嘟嘟变成现在这个样子。对，所以在那个时候来讲，康定级它对防空的需求不是没有，但是跟今天比起来那是小很多，因为毕竟你船可能是在一个有空优的情况下，那当然其实也已经讨论到相当多了。那时候康定级的这个生存性有问题，那但是好，我没办法，它就在 B 炮位，就是那四根小牙签。是好，然后其实这么多年来海军不是没有想到它的性能提升案，所以好，那其实当时一开始国际上也有很多的这个现货市场啊，其实可以让你去思考，譬如说像当时的那 ESSM。先进海麻雀系统是啊，或者说是海公羊系统是啊。如果说像海公羊系统的话啊，你搭配上去有搭配那个 RAM 啊，那个旋转弹体飞弹，它其实对于近迫上面近迫武器上来讲，特别是针对掠波的超音速反舰飞弹，它的效果比方阵要好非常非常多。对，因为你那个我们现有的这个水平距离比较远呐、因为方阵你只能打到1公里左右。2公里多，而且啊，最重要的是超音速反舰飞弹啊，你如果说以我们现在的这个水面舰来讲，你的这个那个对空搜索雷达，它都装到那个船上最高的地方的。对。啊，因为为什么？你以船体来讲，要往上往外搜索，所以、越要能看得越远啊。其实当然，它一定会在船上装到最高的地方。对，以我们海军现在所有的这个舰体来讲，它在做对空搜索，最多最多大概看到30公里外的海平面。但是你看超音速反舰飞弹，如果它从30公里以外你发现，然后到命中你。那时间大概了不起1分多钟、2分钟而已，非常非常的快，所以就变成说你的方阵快炮啊、有没有办法对那样高速移动的物体啊形成一个弹幕，然后去击中它，问题是很大的。那其实以美军他们做过实测，他们发现要针对像 KH-31的那种靶弹，他们有买去那种 KH-31的那种靶弹哦，就是。对，然后380的，对对对对，然后他们去测试，然后他发现这个方阵快炮袭某高岭也逮起啊，对、所以这个时候你就必须要透过像海公羊这个东西，对，他就对来那么要咻打一好几枚出去，对，然后去那个爆阵，用碎片，对对对，然后击中它，然后让它掉到海里去，然后再来就是后来呢，其实那当然因为中科院一直是想要在近迫防御系统上来讲有这个走自己的路嘛，啊，那再加上就是说如果说像我们那个时候其实已经有天舰二，那像天舰二来讲，中科院其实很早就在研发陆射型的天舰二，有，然后也研发海射型的这个天舰二。这是最这一次陆军买了，陆军买了，陆军买了，来陆军买了天那个陆射型天舰二。那至于说他们是不是一边摆一边擦汗，我们就不知道了啦。但是其实天舰二这个飞弹本身，我个人认为问题不大，所以你要再加 booster， 也就是加力器或那个助升器。或讲助升加力器是大陆的说法，但现在大家好像这个都已经被统，我们通常讲这个叫助升火箭段，对，它能够加到这个速度，相对来讲再搭配上你的这个内部的火药，其实我觉得它的这个第一那个它达到最大速度，跟第二它达到射程，其实相对来说都不会太大。其实你有时候我们讲到就是说大家讲看到就是说 AM120 米卡还有我们的天舰二差在哪里，其实我就跟你讲它就差在重量哦 ，AM120 就我所知是米卡跟天舰二的那个中间，然后米卡最轻，可是米卡也有讲到那个击杀率不够的问题，哎对，但是它的战斗部太小，对，但没有击杀，但它好，我们刚刚讲到，也就是说，第一，你这个飞弹本体哈、的重量就让你说你后影响你后面的这个火箭的效率。其实我们之前跟大家讲过很多次嘛，你只要推力够大，门板可以飞上天。其实，在火箭弹体上也是一样，一模一样。对，当然好。所以在这个情况下，其实我们当初海军就在中科院就提出说，天舰二要那个开发海舰二，然后上舰。那当然，海军其实也是当然这个鼓励国造嘛，对不对？但是问题就在于就是 说他们也在流汗。当然也在流，我觉得也在流汗了。就是说很大一个问题就是说你在船上你要怎么摆。对，因为首先他们就讲到就是 B 炮位的部分，对不对？你如果你要做垂发，
啊，你就势必要往下挖。但是显然我们就是现在放那四根小牙签那个位置往下面，好像我印象没错的话，那个底下有仓间，而且另有用途。所以就是说，你那个锤巴要从那个地方挖的摆下去啊，是不可能的事情。嗯，大家好像觉得说，你这个改军舰感觉起来要比改飞机容易多嘛？你可能去挖一个洞啊，或干嘛把那个锤巴放下去？大家有没有注意到？就是说，以这个 Mark 41锤巴来讲，澳洲它的确是成功的，在它的这个 A 炮位，就是 Mark 13前面挖了一个，那个是派里级啊，对对对。他把那派里级挖了一个放下去，对对对，挖了六个，对，结果太重了，箭拱拱起来，到最后那批箭全部都报废掉。对，这是一个故事，其实这也是比较麻烦的部分。也就是说，你要改船，其实说真的，不是随随便便大挖一个洞，东西塞进去就好了。其实也没那么容易的。如果能够那么容易的话，你想我们今天干嘛还要这个就是说把我们现在的既得级这个驱逐舰当初不买 Mark 41嘞？当初我们不换 Mark 41嘞？就是说你要把 Mark 26整个烧一个大洞拔起来，然后再放上去，又牵涉到很多配平啊这样之类的这种工程，那个钱就会大幅的增加。因为当时我们买四艘既得舰的时候，能够那个预算基本上来讲就那么多，哎，像以美国来说，美国规定是军舰啊，旧军舰除役出售是要当初造价的10%。但是其实我们那几艘船呢、啊，我印象没错的话，有三艘是用5%的价钱买来，基本上是废铁价格买进来的。对对对 对, 对。所以就是说，你如果说好那、这个，就是说你去做这样的改动啊，要很花钱。所以后来好，中科院也有想到，就是说是不是要沿着这个上层这个结构啊，特别就是烟囱那个外面那一段去做，沿着舱壁的这个垂发。但后来也发现也不行，排烟是很大的问题。对，因为你垂发那样上去也好，而且你让垂发是这样上去的话，对不对？效果基本上你可能要先通过这个军舰上空，然后这样出去，那你可能也就在发射上来讲会有比较大的这个麻烦。好，那因为你看，像以这个，你如果说像做 Mark 48是很以那个海麻雀来讲，它已经非常成功的把海麻雀跟 Mark 48结合。它基本上来说，像那个加拿大的城市级巡防舰，对，它就是用 Mark 48沿着那个上那个烟囱旁边两边贴一排。那后来发现，那样弄这个我们的海舰二，它在发射上来讲，一直有一些无法克服的问题，就克服不了的这个问题了。所以你就说海舰二的研发，包括你船上要装在哪边，才不会破坏到船的这个逆中性啊、等等，这一直在弄。然后后面呢，后来又曾经又找过法国。好，法国呢，基本上来讲，他们其实有针对像拉法叶级巡防舰有直接设计这个防空飞弹。那一开始进来的时候，那时候还没有。后来我们有在问他说 ，Aster 就是紫苑飞弹嘛？那紫苑飞弹那其实就比较简单，他们就可以针对我们的那个B 炮位，就是放在四根小牙签的这个位置去做改装，因为毕竟船是你设计的嘛，对对对，所以你要做加改装呢，相对来说你比较知道如何去把那边的空间腾出来放进去。但结果法国人给的这个报价非常可怕，天价。听说他给我们的这个 Aster 的这个报价是一个天价，让我们这个军方看到这个报价以后，马上豆豆啊傻霸完波，对，然后呢，当然就跟法国买也不可能，所以在这个情况下，你就只能够指望中科院把海舰二弄出来。那当然，第一，现在海舰二哈，就是陆舰二，终于已经由陆军购买了。但是我刚刚也讲到，就是说，因为陆军买陆舰二哈，很大一个原因是，其实它还是要强化它的野战防空嘛。嗯。那我们看到以目前来讲，我们的这个防空爱国者，然后天宫三、天宫二、征程，然后天宫一，然后到后面之后，马上嘣就直接调到那个就是复仇者。当然，陆军中间还有一个就是重塑飞弹。对。它其实就是那四根小牙签的这个机动陆上机动发射板。对。然后呢，现在买这个新的。我们讲到的陆射的这个陆舰二，对不对？就是要汰换这个部分，因为其实我们现有的这个重塑飞弹已经非常老了，然后甚至于在服役上面来讲也已经非常接近受限，所以在这个情况下就把它优先替换掉，那由陆舰二去替换。那当然，既然陆舰二已经可以替换了这个重塑飞弹的话，想必啊。海重塑飞弹，对不对？海重塑飞弹嘛，要由这个海舰二来替换的话，看起来目前还是存在的问题，就是那个雷达的导引跟一些相关的这个系统的这个整合的部分。不过看起来似乎是可能已经看到一线曙光了啦。就如这个海军司令之名啊，这个曙光啊，曙光一线。对。不过但是整体上面来说的话，你说一个飞弹哈、啊，搞了这么多年，对不对？然后才目前来讲，陆军才采购，想必中间是有非常多的一些困难了、啊。而且其实。
虽然我们说天剑二这个飞弹，对不对？就剑二这个飞弹是由我们所自行研发的，但是整体上面来讲，它还是有相当多的这些重要的这个元件呢，是跟国外购入的。那等于说，可能也要先解决国外购入的问题。当然，从中科院的角度来讲，中科院他们对于他们自制的这个热电池很有信心。那当然，那个热电池有信心，就代表就是说它的供电没有问题。那当然，就后面牵涉到它的这个指挥段的这些元件啊，是不是也能够啊顺利的这个量产？因为大家以为今天这个东西是你自研自制的，你就可以无限这个生产下去吗？不是，也没有这么好的事情哦。没有，之前有一个消息出来说陀螺仪买不到。哎，对啊，类似像这样的一些关键性的组件买不到。然后啊，另外还有一点问，就是说啊，其实你要生产这些飞弹，对不对？也要花。像我们这个中科院自制天剑二，也不是一口气一两千颗给它买起来，其实也是每一年哈少量少量的分批的这个购买，甚至于像说我们讲到这个台海飞弹危机的时候，对不对？那时候不是 FCK1 金国战机已经服役了吗？但那个时候FCK1 金国战机，当然那个时候啊，陆方哈对于我们的天剑二到底是麻雀嘞，还是 AM120 嘞，一直搞不太清楚。他们一直啊要试图去弄清楚台湾的这个天剑二到底是属于麻雀那个等级的东西，还是属于啊 AM120 那个等级那个东西呢？他们其实内部哈有非常大的这个分歧哈，因为其实因为我们之前的这个天剑二的一些相关试射，基本上来讲都在台湾的东部做嘛，他们在那个时候他们也看不到，然后所以他们然后再加上当时保密防谍做的也很好啊，所以他们对这个我们的天剑二的性能一直处于高度猜测的这个状态。但其实后面呢，等到他们比较获得一个清楚的样貌的时候，他们会发现，就是说天剑二真的是比较偏向是一个跟 AM120 一样的一个东西，它是雷达主动单那个中程导引的空对空飞弹。是，所以这样讲好了，天剑二到底要怎么上舰呢、啊？因为 Mark 41不可能 ，Mark 48也不可能。对，你要买 Aster 来，没有系统有系统整合的问题。好，那现在看起来唯一可能的方式就是我们自己的天剑二把它整进五进三里面，这是唯一比较可行的方法。对，可是不可能垂直发射嘛，那怎么办？摆发射箱吗？哎，我觉得可能摆发射箱是一个比较简单的解决方案。为什么？因为你现在陆舰二看得出来它是长条形的哈，是这个发射箱。那当然，这个发射箱来说，你如果在它那个我们把海中枢整个拿掉，就不晓得它底下那个舱间的大小哈到底有多大，因为毕竟这个比较牵涉到机密性的这个问题啊。那我们也不晓得，我们也不是造船工程的这个部分，因为是哎，我们有如果说拿很简单从做模型去改的这个角度来说，你把这个康定的模型拿起来，拿个刀画四刀，然后就把这个拿掉，然后就把这个东西插进去。当然其实真的军舰是不可能那么简单的啦，也就是说它可能必须要把底下一些相关的舱间的一些东西要移走以后，对不对？那个空间那个腾出来的话，我个人觉得如果说你要把 Mark 41塞进去，这个可能性相对来说比较小。虽然说 Mark 41放进去的这个效果可能是最好，为什么？以像 Mark 41的大小来说的话，它一个 cell 就一个发射管应该是可以摆下四枚哈，就是天剑二，就是或四枚海剑二。但是我们要知道 Mark 41的长度很长哦，大概有5公尺多吧。对啊，5公尺相当于大概快要2层楼，而且它很重，重点是它整个系统很重。对啊，也就是说你要把那个 Mark 41能够塞进那个空间里面哈，那当然你也要看底下行不行，你可能要掉多少东西，那些东西那在船上有没有地方可以摆，那很重要。如果不行的话，我们也要认知到，就是说海剑二它的这个发射箱不会太长。以目前看起来的话，大概差不多就是悍马车厢的这个长度再长一些嘛，对不对？然后所以相对来讲，做成发射箱，然后有一个角度向外，哦，这个可能性来讲说，应该是在我们的康帝级巡防舰上面来讲，问题应该相对来说可能是比较小的。也就是说，你可能用3×3哦，就是3×3两个啊，对象的这样摆，然后摆在 B 炮位上面，这个可能性我觉得相对来讲，可能对它的这个逆中性的影响也比较小。然后呢，也很符合中科院把飞弹摆在这个船上的一些传统。你看，我们包括像熊二，像我们熊三，基本上都是这样摆的，对不对？而且因为本身海剑二它就比较小，所以相对来说问题应该可能会比较小啦。对，可能这我个人认为这种解决方案用这样的方式解决会比较大，因为现在看起来。海剑二应该已经是箭在弦上了哈，也就是说虽然说我之前文章哈也都跟人家提到，平可夫他老兄来看我们的这个国防展啊，每一年去问海剑二说，哎，你这个飞弹弄怎么样啊？你得测试明年部署啊，7年前这样讲，5年前这样讲，3年前也这样讲，今年也这样讲。他老兄就说，我搞不清楚你们到底有几个这个年底测试，几次的年底测试，几次的这个明年部署。所以当然至少，但是现在好，陆军已经买了海那个陆舰二来讲的话，那显然海舰二能够购置的这个期程来说，应该已经不太远了。
因为像这一类的点防空飞弹、或者说是以战场上面来讲，就是说这个野战防空飞弹，它从陆上到船上这个时间相对来说差距也不会太大了啦。好，那我们很希望这个康定吉在他服役满30年之前能够看到小牙签，对吧？小牙签可以拿掉，彻底解决。对，因为你知道吗？我跟你讲，我真的亲眼看过1999年，就是新一代兵力成军以后他们做的那一次这个战力展示，在那个海参馆外面还搭了一个看台。那时候海军的各种舰艇鱼贯开过，然后对进行这个对攻这个射击。那个当时康定巡防舰开过去，然后就用海中枢飞弹发射这个一枚之后去打那个热焰弹，就是空中那个模拟的那个用5寸火箭的模拟那个热焰弹那个目标。然后你就看到那颗小牙签，然后过去就是没有打中，然后就是这样拖把，你知道？那可以说是第一次那个全国观众面前这样表演拖把的特技，那是可以说是非常出名的一次了啦。是，希望这种事情永远不要再有，也希望我们的康定级的这个防空能力能够因海舰二的这个登舰来加强。好，今天我们的校友谈军是非常谢谢校友哥也非常谢谢各位观众的参与。那一样，大家如果有任何的意见或看法都欢迎大家在 YouTube 下面跟我们进行讨论，或者到校友哥的粉专来跟校友哥做进一步的探讨哦。好，谢谢各位继续追踪我们的校友谈军事，我们是校友林校友，而且千万不要忘记订阅、按赞、分享、开小铃铛。好，谢谢大家，谢谢大家。请帮我们分享、订阅、按铃铛、打点名嘴，我们下次见。